欢迎打开洛比频道，今天的主角是《最后生还者》The Last of Us EP 7。首先，这是一部有雷的影片，我会讲到 HBO《最后生还者》前七集的剧情内容，所以如果你还没有看，还不想要知道剧情发生了什么事情，你可以先去看我另外一支的无雷影评的影片。上一集我们的主角经过了杰克森市的一日游之后，乔尔在保护艾莉的时候受了重伤，命在旦夕。乔尔要艾莉不要管自己，回去找汤米，就像是第三集 Bill 受伤的那一段一样。而艾莉也跟 Frank 一样，没有理会对方说什么，还是不顾一切的想要拯救对方。在原本的游戏里面，这一集算是 DLC 的额外补充剧情。一方面我们会看到艾莉去到一个商场面寻找可以治疗乔尔的物资，很可惜的还是被精简了。另外一方面就是这一集的重点 Ellie 的过去线，讲述他第一次杀人的故事，还有他是怎么被咬的。而这一集虽然没有打破我的期待，但也算是有满足到。故事上面基本上就是维持游戏的内容，没有做什么太大的改动，是没有太多的惊奇。不过这一集真的很还原在这一段剧情当中角色的情感部分。第七集的新角色 Riley 由 Storm Reid 饰演，最近他也有主演一部电影正在上映，叫做《人肉搜索二：失踪搜救》。那我也刚刚做了那部电影的影片，大家可以去看一下。这一集的剧情上面就蛮简单的，一开始我们看到 Ellie 在学校里面的生活，还借由着这个矿上校对他训话，解释了这个灾变局纳粹政府的价值，没有这些人在这里控制着这一切，一定会有更多的人死掉或者是挨饿，这就是一个很标准的大政府的言论。可是我们的 Ellie 被说动了，原本就打算想要当一个好好的乖学生，成为体制里面的一员，结果当天半夜他的室友 Riley 回到房间里面来找他，失踪了很久的 Riley。 然后两个坏小孩就来到了这个废弃的购物中心，打开灯之后是一个 Ellie 从来没有看过的景象。这个地方也很像 Ellie 上一集在那个房间里面看的那本日记，有着一样的作用，就是这些在末日之后出生的小孩只能借由着这些被遗留下来的东西去想象人类原本的生活是怎么样子的，也就是那些我们观众日常所拥有的那些生活都是他难以想象跟没有见过的。于是在那个购物中心里面，他们看到一个电扶梯就可以玩得很开心了，更不用说是那个购物商城里面的旋转木马了。 Ellie 应该一辈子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东西，然后那一个旋转木马真的是电视史上最晕的旋转木马。你看 Ellie 看着 Riley 的眼神真的是晕船晕到爆。同时在 Riley 的陪衬之下，这一集的 Ellie 看起来真的是蛮可爱的。好，讲到 Riley 的选角跟游戏中是蛮不一样的，我自己还是比较喜欢原来游戏的版本，那个 Riley 比较瘦一点，有点就像是马林那样子的身材，影集中的身形是比较壮硕的，甚至有点像是二代游戏中的那个 Abby， 比较像是个战士，但就少了游戏里面连这些小孩子都要来当童兵的那个残酷感。这点我要说是跟演员是没有关系的，我觉得这个形象纯粹是剧组导演的设定，就是要是他们想的话是可以在很多造型上面做改变的，所以这个 Riley 在影集当中的角色形象应该是有意的。然后 Storm Reid 的演技也有让我惊艳到，跟他在那个电影当中的角色很不一样，有那个帅度在他哭戏的时候都表现得很好。剧情演到后面揭露 Riley 来找 Ellie 的原因，他加入了火营之后要被派到别的城市去了，这是他待在这里的最后一天。 Riley 跟 Ellie 不一样的地方就是他曾经有过家人，所以他渴望重新回到一个像是火营一样的那样子的家庭当中，而 Ellie 则是想要留在体制之内去做出改变。要是有一个平行时空的话，搞不好两个人长大之后就会变成两边的领导者，然后互相对抗，变成一个那样子的故事。而从来没有过家人的 Ellie 在听到 Riley 要离开之后，只是感受到了又一次的被抛弃，于是吵了一架，然后走到一半，或许是因为不想要就这样子跟 Riley 道别吧，以及他内心还有一些想要对他说的话，所以他又回去了。然后他们戴上了那个恐怖的面具之后，影集也重现了 I got you baby 的那个名场景，我真的非常喜欢游戏当中他们在柜子上面跳舞的那个画面。然后接续到后面的剧情， Ellie 亲了 Riley， 而 Riley 也给了他正面的回应。没错，终于揭晓这部影集的主角是 LGBT。 我记得这个剧情在当初
像是让非常多的人游戏实况组啊极为震惊的。不知道看影集的大家有没有也有这样子的反应，不知道这一吻对你们来讲是不是一个很大的惊喜呢？只可惜两人才刚刚确认了彼此的情感，却有一个寻生者，他大概是单身狗吧，被这两个人放闪的行为感到不爽，突然咬人了。不同于游戏中是好几只，影集中也只精简为只有一只寻生者。看来他们的学校真的是没有教好，两个人紧张到搞了半天才解决掉了这一只寻生者，然后就是这两个人都被咬了的那一个残酷的结局。No! 撇开表面的剧情，整集的内容基本上是 Ellie 试着想要跟这个突然间消失又回来的 Riley 表达心意，才有了这样子的一场华丽冒险。除了旋转木马那边很浪漫之外，打电动啊、跳舞啊，还有拍大头照时的身体接触，你都可以看得到他非常享受着可以跟 Riley 相处的感觉，但是又不知道对方是不是对他也有同样的感情，所以又维持在一个哥们的行为之下，一直到脱下面具之后他的主动一吻，两个人才正式的有了那个特别的关系。虽然没有演出来，但那一天他失去了 Riley， 而画面就回到了受伤的 Joe。 这一天 Ellie 不想要再失去 Joe， 就像是 Riley 在两个人被咬之后说着自己不想要绝望的结束生命，因为安西教练说现在放弃了比赛就结束了。他们没有选择开枪，而是活下去，活在接下来的每一分钟每一秒钟，毕竟有着一个你爱的人陪着你一起共度，所以也才有了后面的故事。Ellie 找到了针线，前一分钟我们看到 Ellie 非常害怕的和 Riley 的手握在一起，这一分钟的 Ellie 则是握着乔尔的手，不愿意就这样让乔尔离开，想要和他一起活下去。相比上一集来说，这一集的故事就很不敢，然后也只讲了 Ellie 和 Riley 的故事，非常浪漫非常晕船的一集。虽然也是拿掉了大部分的战斗剧情，没有那么的紧张，但我非常喜欢这一集所有在那个购物中心的一切。下一集危险的事情，危险的那个男人就要来了。对了，我上一集说 Ashley Johnson 会出现在这一集里面，但结果没有，网络上面的讯息果然不太能相信。不过据说如果他没有出现在这一集的话，那他饰演了这一个 Ellie 的妈妈这个角色，那应该就会出现在最后一集，毕竟预告里面是有那个画面的。不知道你对这一集的最后生还者有什么样的想法呢？欢迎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以上这就是今天的影片了，希望你喜欢今天内容，请帮我订阅、按赞，还有打开小铃铛。这是罗宾闹，祝你今天可以看到一部精彩的影集，我们下支影片见了，拜拜。